哎，张大侠，哎呀，大哥，吃饭了不吃在干嘛？哎呀，这家吃饭嘞，不用吃那种，钥匙锁里边了，小吃锁里边了。不是锁着了吗？开不开了？看，哎呦，不能弄。还有狗屎！哎呀，你那我下午去等我讲，你还会开锁，你这还了不得了？这都走一条这样，哎，真是狗屎！我说这吃饭点不占人，一会儿来吃饭啊！还是吃两片麦当。中午这个饭得让段儿管哈。哎，那段你快什么吧，打电话订饭吧。啊！哎呀，咱能开门呢？我拉着你烧饭去呢。哎呀，这我拉着你烧饭去。来，使劲！哎，我操，你去哪来了？哎，我操，这更近，我操！这么高这段你都知道？我看大家给你偷钱吧来，你知道？我也不演了，还进不去。